来打一场竞技场好了。在炉边找张椅子坐吧。竞技场。150。会带来胜利。造成5点伤害时，英雄恢复生命之5。打5补5，还不错。嘲讽。按你心态，你的英雄能力变为造成2点伤害，酷，操控一个对方，攻击力在2点以下，攻击力在2点以下的对手。选择一个手下，并且让他成为，并且成为他的复制品。2点以下，攻击2点以下的人，其实，还不错。群体驱魔，赞嘞！嘲讽神盾术，赞嘞！群体驱魔，赞嘞！不会是这？攻击力跟生命力互相对调，愤怒机人加5攻击力是没有用啊。造一个40，造一个22，五点造66，还好，嘲讽来一张。
从对手的手牌堆中复制两张牌，并且放到你的手牌中。OP。法术伤害加一。控制一个敌方攻击力在三点以下的缩小，直到这回合结束。抽一张，补两滴，抽一张，嘲讽神盾术。打打咯，